一场大雨让淡江大学的榕树突然倒塌，波及一名刚好路过的女学生。大树压人，造成女学生不止头部、背部、手脚擦伤，颈部挫伤，甚至手指骨折，紧急送往急诊重度伤害区。倒下来压伤学生的树目前已经被锯掉了，不过我们看到隔壁的榕树呢，学校说非常危险，可能一个风吹雨打就可能再倒下来，因为鹤根壁相当严重。五号榕树倒塌，经过一夜，学校已经将树给锯掉，怎么好端端的树会突然倒塌？就是因为染鹤根病长达两年，让树龄超过50年、有3层楼高的老榕树死亡倒下，就是觉得蛮心痛的啦。这么美丽的校园，居然这样倒了一棵树，对，蛮可怕的。就万一你走到一半，然后它树突然倒下来，然后可能会有人会受伤这样。外语学院前的老榕树陪伴淡大有半世纪之久，不过现在却危机重重。看看榕树异常稀疏，因为得了鹤根病，有人称它为树木的黑死病，也有人称树癌，会让树叶凋危后木质腐化坏死，全株落叶枯死，最后无风倾倒，发病一个月死亡。学校用钢索固定生病的榕树，只是倒下压伤人的榕树有钢索固定，还是支撑补助倒塌？吓人的是，女宿前有27棵老榕树都有鹤根病，会让原本茂密健康的树枯萎又稀疏。树染鹤根病就像人得癌症一样，害得学生走在路上心惊胆跳。学校回应，上周才刚开过维树处理会议，不过接下来家长最关心的恐怕还是未来的校园安全。记者杨忠省黄子凤新北市报道。